你这个车我还是比较喜欢的，就是不知道隔音效果怎么样。你放心，我这车隔音效果好得很，不相信你试一下。好。嘿，母老虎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车安全系数怎么样？绝对安全，你把门锁上去就行。哪里？好啊，就是你们两个，还母老虎呢，还母老虎呢。哪里？你不是说你这隔音好的吗？你不是说你这安全系数高的吗？